屏东 3D 铁人体验嘉年华今明两天在恒春航空站开跑，由刺激的轻航机体验活动来打头阵，不但带领民众从空中俯瞰屏东山海的美景，连室内活动也有非常逼真的飞行模拟器，可以让民众亲自来体验驾驶飞机的快感。超轻航机载着民众翱翔，低头俯瞰底下山海美景，尽收眼底，永生难忘。风景很漂亮，可以看到整个那个车程啊，恒春跟整个这个海岸线。从空中看自己的故乡，真的是欣赏到很多平常没有办法欣赏到的一些美景啊。好美啊，时间太短了，不过瘾，应该在时间拉长一点。短短15分钟飞行，民众意犹未尽。屏东 3D 铁人体验嘉年华在恒春航空站开跑，由超轻航机体验打头阵，带着民众从空中欣赏屏东山海。平常我们是在山区飞行，那难得可以到这边，一边是山一边是海的地方啊，这个景色特别美。抢不到体验的民众可别失望，因为室内也有逼真模拟器。通过模拟器操作飞行，大小朋友亲自感受驾驶飞机快感。3D 铁人体验嘉年华今年整合陆海空项目，6月2号到7月2号推出8个梯次，2天1夜游程限量报名。这个预约已经接近60%，还有名额啊，希望大家能快点来抢预约的名额。透过陆海空3种不同角度、不同运动体验，让民众感受属于屏东山海之美。记者苏世伟，屏东采访报道。